我现在人啊已经在朝日电视台了，那因为这边要速拍，所以就赶快拍一下这动画。他是说啊，这个就可以听到 Forza 的声音，好按一下。喇叭在这边。就这样，然后里面是个雅马哈的播放机，一个雅马哈喇叭，看得到。好，然后再继续往下看，其实这边就要赶快看。